切点肉，炒点辣椒配肉。这块肉就像放俺老城一样。孩子都喜欢吃瘦肉，所以俺家一般买的都是买的瘦肉多，肥肉俩人兄妹俩都不愿意吃。这个蘑菇了，用水戳拉戳，它捞出来，再清洗一遍。准备炒菜，锅里倒油，油热放生姜，放肉，肉炒的差不多了，辣椒倒进去，翻炒一下，出锅。我炒了一个蘑菇，出锅。这准备吃饭呢，俺今儿非要吃个西红柿炒鸡蛋，我这刚好又给炒个西红柿鸡蛋，孩子好吃西红柿炒鸡蛋。出锅。哎呀，啥菜？大米也好了。孩子最爱吃大米，孩子到点儿都饿，我先把这个大米给他盛好，待会儿孩子们吃饭。一人一碗大米。过去喊他们吃饭，都已准备就绪。小姑娘有点咳嗽，这2天吃药一直不见好，给她输2天液。那个饭都做好了，咱吃饭吧。都已经舀好碗了，已经是第2碗了。这吃了第1碗，必须再来第2碗，不来啊不行也。俺妮儿一个手吃饭，多喝点水啊。妈，块肉好大，俺妈很香。很好吃是吧？啊。